日职王柏荣需面对的难题，对左投打击率不到两成。日本火腿今天将在主场迎战乐天，大王王柏荣至今出赛20场，打击率 0.286， 但他面对左投打击率仅 0.188。 今晚就是要面对乐天左投新导航，前四对决三打数敲出一支安打，王柏荣面对右投共61打数，共敲19支安打，包含一轰，有10分打点，对右投打击率高达0。不过王柏荣碰到左投时打击表现不佳，共一打数仅3支安打，2分打点，对左投打击率是偏低的0。此外，王柏荣在主场札幌巨蛋出赛6场，共23打数仅4安2打点，其打击率为 0.174。 而王柏荣碰上乐天3场比赛，共12打数敲2安，对战打击率为 0.167。 新导航本季先发3场拿下2胜，防御率为 3.71。 前一次他在4月2日对火腿先发，他投7局被敲3安，送出8次三振，没有失分，获得胜投。日本火腿今天起在主场和乐天展开3连战，王柏荣有机会对决乐天台湾投手宋家豪。